我们跟纯贸易商最大的区别就是我们有自己的工厂，生产我们自己控，品质我们自己管，交期我们自己排，不用等别人，也不用看别人的脸色。深圳这边是销售部，主要负责对接需求、寄样品跟订单，技术和生产都在江西工厂那边，两边是配合着来的。你拿到样品之后，后面的量产、品质、售后，从头到尾一条线跟到底，都是我们自己家的产品，不会出现前面一个人对接，后面换另一个人的情况。如果你在深圳或者周边，也欢迎直接来我们办公室，样品墙上的屏可以现场看，比发图片更直观。瑞显希，做显示领域最可靠的公司。